Amen。好，我们今天要来看一个很有意思的片子，因为我觉得这个一定大家看了是非常有感受的。同为中国人哈，看了这个东西，看一下这个片子。所以呢，我想，因为我们平台上面大部分也都很多人是为人父母了，我想可能给大家会比较有一个启示哈。OK， 今天的这个我看一下这个片子叫什么？这个片子叫《What Asian Parents Don't Say》，就是说什么亚洲父母，我们这亚洲人，我们就不讲中国人了哈。我们自己是中国人，其实就是我们中国人，我觉得最适合我们中国人。我们中国父母从来不说什么，从来不说什么。OK， 好，我们来看看中国父母从来不说什么。OK， 好。我们最忌讳说什么，我们说不出口什么东西。 OK， 我们来看看。 OK， 这个片子不难，大家应该很容易懂哈。我们看看。 Dude, yes. Perfect, bro. Absolutely. I'll definitely bring the kettle corn. Yeah, of course, of course. Can't wait to see you. I'll talk to you later. Love you, Pops.How's your dad? Yeah. He's just confirming some plans for dinner. My whole family's in town for the holiday, so just kind of making it a big deal. That's cool. It just sounded like you were talking to a friend. My dad is my friend. He's my best friend. Isn't your dad your best friend? Yeah, sure. I mean, we just don't really communicate it that way. I think Asian people, we're not as open and casual when we talk about our emotions, like...You are. So your parents don't say what they really feel? No. They don't say, I love you? No. When you told your dad you were visiting home, what did he say? Are the tickets cheap? Don't come home unless they are cheap. But what do you think he really meant? You're not making enough money at this job right now. So you better save up if you want to have a good future. See? That's nice. Yeah, I guess.What about when you were growing up? What they said. Not bad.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m proud, but I cannot brag about you to Mrs. Chen unless you're number one. So practice harder for first place next time, please. What they said. Be home by 10 o'clock. What they really meant.I know you are not really going to your friend's house to study, and you are probably meeting up with a girl from the piano recital. So be home before I go out looking for you. What they said... You can do better. What they really meant... Actually, it's amazing that you even got an A-, considering all the hours you play video games. But I want you to be successful.And education is the only way I know how to achieve that. What they said... Did you eat yet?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 love you, but I don't want to say that, so I'm making sure you're well fed. That's how my parents said I love you to me, and it's less awkward. That's really interesting. Why do you think they don't say what they feel?I don't know, maybe they're just not really used to it. Maybe they didn't hear much when they were growing up. They can hear it now, right? Zhenxiang, come help me with the grocery. Hey, Ma. The grocery store is so busy today, but I got everything to make your favorite dishes. Did you eat yet? I love you too, Ma. I love you.Aww. Hi, Mrs. Wang. Oh, hi, Jackie. His name's Jake, Ma. The E's silent. I've been telling you this since middle school. Sorry, Jack. Okay. 好，你们听到什么？太有趣了，这两个人对话，一个人说，说他父亲就是他的朋友，然后那个中国的就说，啊，好像他跟他父亲关系不是这样子的。然后他就听不到你的声音了。然后呢？然后，
然后他就说，那如果不是的话，那你和你父亲是相处啊，感觉怎么样啊？然后后面就举了一大堆例子，当他发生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就是对比，就是中国人会怎么跟他的孩子说那些话。Okay. 你觉得很像你跟你爸爸的关系吗？你父母的关系？我觉得简直就是如出一辙，天下父母都一样。天下的中国父母呀都一样。 OK， 就是四个字，言不由衷。中国人没有办法，都是言不由衷，没办法。 OK， 好。 OK， 好。还有还听到什么？还有别人听到什么？其他人听到什么？就是他举出来一个例子，然后后面就会，那真正的意思是什么呢？然后噼里啪啦说一堆，然后又举一个例子，真正的意思是什么呢？他会解释，他其实自己也知道。对，就是字面上中国人会用一种方式说，跟孩子说话，但其实他也许那个真正的意思是，其实是很深的感情，这就是中国人。 OK， 可是你觉得这个有什么？有文字，有语言的冲突吗？有文化的冲突吗？有没有？有，这是我们中国人这样子，美国人他们好像不这样子。他们美国人多数都是表扬孩子，我们中国的父母好像都是让孩子再进一步，再进一步，要达到顶峰才可以。然后妈妈都是用吃奶表示爱。Right, OK.然后所以中国人很有言不由衷。你要中国人，就算普通交朋友也是一样，或者是男女的感情一样，你要一个中国人很深刻的说出他的感情来，就说啊，你今天为我做这个事情我真的很感动，我挺喜欢的。很多很多的中国人说不出来，就是他好像缺少这种词汇，他不习惯这样表达，就变成有很多人是比较扭曲的表达方式。我自己的父母亲，我父亲的表达方式是用一种嘲讽的方式，去讽刺的方式，他只有这样才能跟我说话。但是我小的时候我听不明白，因为我是一个特别特别晚熟，特别晚开窍的孩子。 OK， 然后但是你在，我想现在大家都有基础的英语的程度啊，你学了英语之后你就会发觉在英文里面没有这么多弯弯绕绕的东西。这个英语这个语言本身就是很 straightforward， 很直接的，就是我喜欢你就是喜欢你，我不喜欢你就是不喜欢你，没有那种很这样子的东西。但中国人在这一方面我们有很多这样的东西，这个是已经深入骨髓啊，是我们从小的时候就是被这样子教育的哈、啊，所以文化的表达方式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OK， 所以这一方面是不一样的啊，这一方面是不一样的。OK， 我们再来把它再看一次哈、啊，这一次应该可以看得更清楚一点，我们再听一遍。Dude, yes! Perfect, bro! Absolutely! I'll definitely bring the kettle corn. Yeah, of course, of course. Can't wait to see you. I'll talk to you later. Love you, Pops. That was your dad? Yeah, he's just confirming some plans for dinner. My whole family's in town for the holiday, so just kind of making it a big deal. That's cool. It just sounded like you were talking to a friend. My dad is my friend. He's my best friend.Isn't your dad your best friend? Yeah, sure. I mean, we just don't really communicate it that way. I think Asian people, we're not as open and casual when we talk about our emotions like you are. So your parents don't say what they really feel? No. They don't say, I love you? No. When you told your dad you were visiting home, what did he say? Are the tickets cheap? Don't come home unless they are cheap.But what do you think he really meant? You're not making enough money at the job right now.
So you better save up if you want to have a good future. See? That's nice. Yeah, I guess. What about when you were growing up? What they said? Not bad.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m proud, but I cannot brag about you to Mrs. Chen unless you're number one. So practice harder for first place next time, please. What they said? Be home by 10 o'clock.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 know you are not really going to your friend's house to study, and you are probably meeting up with a girl from the piano recital. So be home before I go out looking for you. What they said? You can do better. What they really meant? Actually, it's amazing that you even got an A minus, considering all the hours you play video games. But I want you to be successful. And education is the only way I know how to achieve that. What they said? Did you eat yet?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 love you, but I don't want to say that, so I'm making sure you're well fed. That's how my parents said I love you to me, and it's less awkward. That's really interesting. Why do you think they don't say what they feel? I don't know. Maybe they're just not really used to it. Maybe they didn't hear much when they were growing up. They can hear it now, right? Zhen Xiang, come help me with the grocery. Hey, Ma. The grocery store is so busy today, but I got everything to make your favorite dishes. Did you eat yet? I love you too, Ma. I love you. Aww. Hi, Mrs. Wang. Oh, hi, Jackie. His name's Jake, Ma. The E's silent. I've been telling you this since middle school. Sorry, Jack. Okay. 非常短暂啊，这个时间并不很长。Okay. 有什么意见？你们听了有什么意见？好感动啊！啊，我听了很感动。那儿子对妈妈说我爱你的时候，妈妈马上就改变了态度，去拥抱那个孩子，其实是要主动表达的。嗯 okay, 好，所以其实我觉得还是看人的个性，还有看人对，因为没有什么不好，也没有什么一定要怎么样做，但是人要想想，我觉得对于一个基督徒而言，我们应该更清楚，就是说人生的时间是非常短暂的，孩子在我们身边的时间是非常短暂的。如果你很爱这个孩子，你不说出来，如果你很爱这个孩子，你不让这个孩子学到感情，表达感情的方式， guess what? 他将来对他的孩子，你的将来的子子孙孙都是这个样子的表达方式。会很别扭，就是永远都不能在该说什么话的时候说出来，都得要，中国人最喜欢讲一句话，你将来长大你就知道了我对你有多么好，你将来长大就知道了我怎么样怎么样。但是他长，我告诉你一件事情，他长大了以后他还有很多事情要想，他不见得会想你这件事情。他长大的时候他要忙他的事业，忙他的家庭，还要去花时间在他的孩子身上。 OK， 为什么所有的感情都要等十年以后再去想起来再去表达？为什么孩子近在眼前的时候你可以拥抱他，你可以赞美他，你可以亲亲他的时候，你为什么不亲亲他？你还记得他两岁三岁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对他的感情从来不吝于付出。我们对于一个一岁两岁三岁的孩子，他一跌倒我们马上扶起来，他要吃什么，要吃饼干我们马上去拿，我们绝对不会这个让他等待很久，绝对不会折腾他，绝对不会。那为什么后来我们的他慢慢长大以后，在他成长的过程里他需要关爱的时候， 为什么后来父子母女之间的感情会变成那样，为什么？
有时候我们可以好好想一下。 OK， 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篇的题目，大家可以看得到我的画面哈。 What Asian parents， Asian 指的就是亚洲人哈，亚洲人就是我们基本上就是我们这样的人。 OK， 亚洲人 Asian parents don't say， 他们不说出来的话 don't say。 OK， 好，这一开始有一个 do 哈，我这篇文稿是有中文翻译的，所以大家应该到时候会很方便阅读，但是我希望我们现在先看英文的东西，让我们先进入英文的领域里面去了解一下 dude。 这个 dude OK， 就是这是一个口头禅，常常在叫你的这个平辈之间的哈，这完全是平辈之间的 hey dude， 这样就叫一个哎老兄啊，或者是老弟啊，什么就这样叫法，这个是一个 dude， 就是这样，没有好与不好的 ，OK， 没有，也没有骂人的意思，就是 dude， 哎 ，dude， 哎，小家伙，老家伙，老兄，就这样叫。Yes， perfect。所以这个是这个，你记得吗？是那个孩子看起来是拉丁裔的孩子啊，他在那里拿着电话跟他的父亲在讲电话。他的一面讲，哎 ，yes， perfect， 哎呀，太好，perfect， 很好，完美，棒 ，bro 是 brother 的意思 ，brother。但是呢，他们常常彼此之间，哥们儿、兄弟这样子叫 ，hey bro， 啊，众人不认识的人也可以，你在路边看到一个人，东西掉了 ，hey bro， you got something on the floor，OK，、okay? 你东西掉在地上 ，hey bro，OK，、okay? hey bro。但是对女的一般来讲就很少说 Hey sis， 不会这样叫哈。一般女的话我们都说 Hey ma'am， OK， 女士啊怎么样，就会比较尊敬一点。男的跟男的之间平辈就会比较这样 Hey bro。 Absolutely， 他在回答他爸爸的电话。 Absolutely， 一定一定。 Absolutely 就是一定一定的意思，我一定这样子，一定那样做， OK。 他可能答应他爸爸什么事情然后他说I'll definitely, absolutely, definitely 都是差不多的意思啊，一定，绝对，肯定的，当然的，就是这样子的意思。Definitely, definitely 就是我一定会怎么样 ？Bring the kettle corn, kettle corn, kettle corn 指的是那种爆米花，是那种一桶一桶装在铁桶里面的那种爆米花。市场里面有卖，人家爆好的那种啊，爆的一桶一桶的，这是很普遍的，老百姓食物啊，就是那种属于垃圾食物吧哈，因为这种铁桶里的爆米花常常都会放很多的糖，那个各种的口味的，什么花生的口味的啦，或者是焦糖的口味的啦，或者什么什么口味，或者有的是加香草的口味啊，那个糖都非常非常的重啊，但是。这个就是一般美国小孩对高糖高油高盐对就不健康，但是呢很多的美国小孩都是他们喜欢吃这种东西，叫 kettle corn， 叫 kettle corn。 OK， 所以显然他爸爸在电话里交代他要带一大罐的这个 kettle corn。 OK， 好，叫他有的人讲 popcorn 啊，一般现在常叫的是 kettle corn。 好，他答应他爸他要带一桶爆米花去。Yeah, of course, of course, of course, 啊，一定一定啊，当然了当然了，他就在电话里答应他爸爸。Can't wait to see you. 这个话也是非常口语。哎呀，我好久没见到你了啊，真等不及要去见到你，真等不及了，我真好想见到你哦，就这种口气。Can't wait to see you, okay? I'll talk to you later.通常说这个话，你在电话里听到人家讲这个话的时候，都表示对方已经有意要结束这个对话。OK, no problem. 最后讲一句 I'll talk to you later. OK, 就是说我以后再跟你联络，晚一点再跟你联络或怎么样。但是并不意味着就是说我今天一定会再跟你联络，这只是一个客套话，就说哦 OK, 我们再联络，就这样子。有的时候也要说啊，来我家玩啊，再联络啊，常常打电话，就像我们中国人这样的。至于什么时候打电话呀，什么时候来我家玩，没有一定，就只是一个客套话。I'll talk to you later 啊，这个你这几个句子都是我们口语上常用，你可以把它练起来。Can't wait to see you， 哇，人家一听到这个，
感受很好，哇，你都等不及要见到我了啊 ，Can't wait to see you。所以你看这一对父子，这个拉丁裔他们的父子的表达感情的方式 ，Oh, Daddy, I love you so much. I can't wait to see you。他就直接就说出这个话来，但这个在中国的小孩跟父母亲之间就很难说得出这种话。感情这种东西啊，是一定要有一方，就是做父母的言传身教。如果你跟你的孩子之间是很热情的，你付出很多的，你习惯这种用语的话，你的孩子也一定是会用这种同样的方式跟你说话。可是很多父母到了年纪大的时候，五六十岁，为什么我的孩子跟我都冷冰冰的？为什么人家的父母都跟小孩跟孩父母都很会说很甜蜜的话，为什么我的孩子不会？ Well, 不要责怪你的孩子，因为是他小的时候你怎么教他的，他本来是一块一张白纸一样，你把他塑造成什么样，所以因为你跟他的感情你很节制，你没有办法直接的表达你的感情，所以你的孩子学的跟你一模一样。大部分的情况都是这样，孩子如果跟父母亲是那种比较不能讲冷漠，但是他不是那种很热情的个性的话，通常跟父母亲本身是有关系的。 OK OK I'll talk to you later. OK 他就跟他爸讲 OK 好，晚一点我们再联络。Love you, Pops, Pops, OK. 有的拉丁裔的小孩有些会叫 Papa, 到很大了还叫 Papa, OK. Mama, OK, Mom, OK. 但是有一个词我的儿子很忌讳，他在很小的时候他一直都是叫 Mommy, Mommy, I'm hungry, 他会这样叫。但是他一上小学差不多三年级以后，他就是 Mom,他是这样叫 Mom, 他觉得再叫 Mommy 那个是很小孩叫的方式，他就拒绝再叫 Mommy。 OK, 有一次我跟他讲，我说 Oh, are you talking to Mommy? OK, 你是跟我说话吗什么的？ Mom, 他就马上纠正我，他不喜欢用 Mommy 那个字了，他觉得 Mom 他是大孩子，所以他用 Mom 这样子。 OK, 好 Love you Pops, OK。他就跟他讲说 love you, 最后都是讲我们挂完电话 I love you, OK, I love you, I talk to you later,、oh, 这些都是很普通的家人之间的话。但是如果你对照翻成中文的话，我爱你啊、哦、我们稍晚再联络啊，妈妈好想你哦。我如果一个中国妈妈在，不要爸爸了，妈妈在电话里这样讲的话，那个一般的中国小孩都会觉得你不太正常，是不是？因为我们的文化里好像就缺少这种东西。我们因为我们长辈的身份，所以我们没有办法跟孩子说其实我很想你啊，很担心你啊，或者怎么样，就说不出来。 OK, 同样的字，你我们现在两种语言都会，我们把它翻成中文的时候就说不出口来。 OK, 好。然后旁边这个显然是因为我听他有个中国名字啊，肯定是一个中国小孩。他说 That was your dad? OK, 你看这个句子其实是个肯定句，但是他把尾音提高的时候，我们在口语里可以这样用的，就是一个问句的形式，就是 Was that your dad? 如果我们按语法来说是应该 Was that your dad? OK, 但我们常常就会用一个肯定句，但是把尾音提高就变成一个问句了。你刚刚说话那是你爸吗？啊，你爸吗？你刚刚讲电话那是你爸？ OK, that was your dad? OK, yeah. Yeah, 就是 yes 的意思啊。He's just confirming. 什么叫 confirming? 什么叫 confirm? Confirming. 确定。确认。确认。Confirming. OK, tomorrow you're coming to my house.Is that right? 我要你确认明天来不来。 OK, 那个 pop、oh, 就是 papa 的意思， pops 就是 papa。 OK, 很多小孩跟爸爸之间都有一个亲密的叫法，这个 pops 就是 daddy 的意思，但是 daddy mommy 这都是小小孩的叫法，至少是小学以前或小学一二年级还会这样叫 daddy mommy, 但是再大一点去之后，小学三年级以上四年级以上的，他们就觉得自己已经长大了，这样叫显得非常幼稚。
就不再叫 daddy mommy， 都是叫 papa 或是 mom dad， 就叫 dad 就这样子。 OK， 好好，我们来看 He just confirming some plans for dinner。 这个 plans 是什么意思？ Some plans， plans for dinner，这个 plan 计划做一些事情 ，right？ 我们有一些计划 ，right？OK，、okay, 比如说我们今天晚上 Felicity 我们去看电影 ，OK？ 明天晚上我们去散步，后天晚上我们去shopping 去买东西。哇，我们是有计划 plans， 就像你读书有计划 ，OK？ 我这个这个月我是专门念这个立位记，下个月我是专门念民数记，再下个月我要念生命记 ，OK？ 所以没有计划 plans 是他的计划 ，some plans for dinner。We're confirming, he's just confirming, 他只是来确认一下我们吃晚饭的这个计划 ,OK, 晚餐的事情。晚餐啊，比如说晚餐我们约好了啊，明天爸爸要我们一家人一起吃晚餐。好，那明天老大带一桶爆米花来，老二带水果来，老三带什么东西来，我们约好了在哪里吃饭啊，或者是我们出去吃饭，约好了在哪一个餐厅啊，我们吃的时候约好了七点半啊，谁去定位比如说有的好的餐厅要定位的哈，谁先去定位，定好了位之后谁车子谁来接谁啊，你先开来接我，接了我再去接姐姐接哥哥，然后我们再一起去。 I mean 要有一个计划的 plans， right？ OK， my whole family 这个地方是 is， 它用的是单数，它指的是我们全家的人 ，OK， family， my family， 就虽然家里的人很多，比如说家里有六口人、七口人，但是当讲到整家人的时候，你可以用单数。My family is in town， in town 就是怎么样，他们都来这个城市了，都来这个 town， town 一般来讲是小城市或者是所谓的小镇这样子，美国这种是可以是那种很乡下的地方。 town， in town， my whole family is in town for the holiday， 所以这个 holiday 这个过节肯定是过节的时候， OK， 这个过节的时候，比如说我们现在过我不晓得什么退伍军人节或 whatever， OK， 某个节，这个节是全国都放假的，或者是刚好大家都有空，全家人就约好了。因为有的时候美国的小孩到念大学以后基本上就离开家了，然后念大学以后他们找事就会找在按照他们的工作申请在什么地方，可能就分散开来，各个住不同的城市了，有的住芝加哥，有的住洛杉矶，有的住纽约。美国是幅员很大的一个国家， OK， 它的国土大概差不多比中国小一点，但是跟中国相当，可他人口只有中国的四分之一，你想象这个样子，所以其实是很远的。比如说我在美国西岸，我的儿子在纽约，在美国东岸，是横跨每个美国，我要去找他，我要坐飞机横跨美国去找他的， OK。 所以大家可能某一个假日约好了，这个是 holiday 啊，是一个节日，好，大家都约在一个地方，那全家人就可以在一起了， OK。 My whole family is in townfor the holiday， 这个 town， in town， out town， OK。 比如说下礼拜Felicity 约我看电影啊，下礼拜不行， I'll be out of town， out of town， out of town， 我会离开这个城市，我会出去出门，可能出远门，下礼拜我要到洛杉矶去看我姐姐， OK， 所以 I'll be out of town。 你下礼拜 are you in town next week，你在不在这个城市里啊，在不在啊，哦，在哦，你在的话那我们就一起吃饭，你在的话我们就一起去看博物馆，哦，这个就是很生活化的东西。 Are you going to be in town or out of town？ 你在这个城市里还是你不在， OK， 好。So just kind of， 这个 kind of 你看到没有，这个我们在口语里的时候，我们上次那个电影里面的 有一个 kind of K-I-N-D 加一个 A， kind of， 其实就是 kind of 的意思啊。kind of 在口语里常常见。 So just kind of making it a big deal， kind of 就好像要怎么样，形式上要把它搞得怎么样， OK， 就是 kind of。 这个 kind of 在口语里很多地方可以用。哎，你今天看起来很累啊。 Yeah， kind of，
yeah, 有一点的意思 kind of, okay? 你今天不想吃晚饭 yeah, kind of, 对你说的对有一点不想吃 okay, 就是 kind of, 是这种口气。他们有一点想要把它怎么样 making it a big deal, a big deal 是什么样弄个很隆重大晚餐对重要的事情哇家族聚会很重要啊你们每个孩子都要到啊然后要有他们很讲究西方人很讲究仪式感很讲究仪式感所以你到朋友家如果今天有一个朋友 Esther 我们也不是很熟但他邀请我去他家吃晚餐的时候我一定要带一点什么去就是所谓的中国人讲的伴手礼 OK 最好带去的东西两样东西一个是带花去一个是带酒去这两个东西绝对不会错你如果自己炒个中国菜带去也很好但你要有一个风险是如果人家不喜欢吃中国菜呢或者是有一些是西方人不吃中国你炒个猪大肠去这个可美味了可好了人家一家人从来不吃没吃过大肠人家吓得半死那怎么办所以到人家家去最简单你真的不用带很贵的东西你到家里面两个最好的东西你带一瓶酒酒在美国在加州可以很便宜超市买一瓶那种最便宜的酒就好 OK 大概10块钱12块钱就有一瓶很好的酒有的时候打折的时候6块钱6块半就有一瓶酒葡萄酒啊 OK 6块半8块钱就有一瓶酒非常便宜你如果再聪明一点你一打一打的买的话每一瓶可以4块半 OK 你很会精打细算的人你可以一次买一打起来你到朋友家的时候拿一瓶出去很出的手的 OK 好带酒可以带花可以超市就有卖 OK 5块钱6块钱就可以买一大束花 OK 不要特别买那个有象征意义的花什么玫瑰花了又什么什么还有中国人很忌讳啊什么菊花黄色的菊花白色的菊花那中国人很讨厌的所以你要小心一点啊。那通常就是买个5颜6色的那种花各种的小菊花或者是各种的5颜6色的什么乒乒乓乓的配成一束这个你去人家家这个是可以的啊，一般都很欢迎送花送酒很便宜就是10块钱到15块钱之内打死的你去人家家里面去吃一顿饭这个很划算 OK 好他 just they just kind of make it a big deal 他们就是想把这个事情弄得很有仪式感很隆重 OK 他们家的人就很注意这个事情 OK OK 所以他们家人就决定要聚一聚哦旁边那个中国小孩就说哦 that's cool 哦这个很不错啊 cool 这个字就是我们中文现在有一个 cool 的翻译哈酷就是很不错啊这样做很好啊很就是很赞赏的意思 OK It just sounded like 所以你看到前面有一个这个是 sounded like 听起来 sounded like It just 这个 just 其实可以不要 OK 但是是口头禅就是他讲的时候呢都会讲 It just 怎么样会有一个这样子的口语哈只是这样听起来好像怎么样 sounded likeYou were talking to a friend. 这听起来嘛我就听你在那儿讲电话听起来你好像跟一个朋友在讲电话一样。你不是跟你爸爸讲会的话你的是朋友在讲电话。结果这个小孩怎么回答呢他说是啊我是跟我朋友在讲话因为我爸爸就是我的朋友。My dad is my friend. My dad is my friend. 基本上美国的孩子他如果到初中以上以后开始高中进入高中的阶段的时候你就要把他当一个平辈来看就是他是你的朋友如果你常常当着他的面都是要教训他我告诉你啊我可是你妈你可要听我的你怎么样你这种的话你这个母子关系是长不久的 OK 他在你面前会做一套说一套他在你背后他有另外做别的事情因为他觉得他没有办法跟你沟通、啊、所以一般的亲子关系就是希望拉近这个关系很多的父亲跟儿子之间会搭着肩膀拍着肩膀啊，然后会说说笑笑说打打头啊什么的这种肢体语言、啊、是很习惯 My dad is my friend
He's my best friend. 哇，这个很不容易，这个爸爸做得很成功。他说，我爸爸就是我最好的朋友。最好的朋友意味着什么？你知道最好的朋友意味着什么吗？无话不说，无话不谈。That's right, 这个非常重要。你做一个父母亲的人，如果你想知道你儿子到底在干什么，你女儿到底在干什么的话，你不想让他什么事情对你躲躲藏藏的，你最好要做他好朋友，他才能把心里的话告诉你， right? He's my best friend. 所以他说爸爸是他最好的朋友啊，所以他跟他，照我们中国人的标准的话，开玩笑，你给我打电话怎么这样没大没小的，我是你妈你知道吗？啊，中国人会这样子教训孩子。但是在西方人觉得这个是一个亲密家人的表现。He's my best friend. Isn't your dad your best friend? 所以这个孩子说我的爸爸是我最好的朋友。那你的爸爸不是你最好的朋友吗？因为他照他家里面的那种想法，他觉得别人家也都应该是爸爸妈妈是我们最好的朋友。Isn't your dad your best friend? OK, 你爸妈爸爸不是你最好朋友吗？这个中国小孩当然就有一点不一样嘛，这个叫文化不一样，国情不一样哈，就是很不一样。当然了 ，sure, okay. I mean, 我的意思是 ，I mean, okay. What do you mean? 有的时候你会问人家，你刚讲那句话什么意思啊 ？What do you mean? Okay. 比如说我跟你讲说 ，Esther, 你借我500块钱。他就哎呀明天我要看看啊银行开不开门啊。我就直接问你 ,what do you mean? 你什么意思啊不想借是不是不想借就说清楚吧。What do you mean? Okay. 所以这个地方 I mean, 我的意思就是说 ,we just don't really communicate. Communicate 是什么意思 ?communicate, 知道吗 ?communicate. 通信这儿只讲电话。Communicate 是我们的交流，我们之间的交通，我们之间的交流，我们交流的方式 ，we don't really communicate it that way。我们不是那样子去讲话的，就是那种我们交流的方式不是你们那一种 that way。你跟你爸那种讲话方式，我们家不是这样子的。OK， so we don't really communicate it。这个 it 指的是什么？It 指的是什么？就是他们说好朋友的那种方式交流啊，或者他说他和他爸。It 就指他们交流的那种方式，他们讲话的内容。We don't communicate it that way. 我们不用那种方式去交流的。OK， 我们可能是另外一种方式。While I think Asian people 指的是亚洲人。OK， 我想亚洲人，因为他的背景是从亚洲嘛，哈，亚洲来的。We're not as open and casual. Open 跟 casual 这两个关非常重要。Open 是怎么样？开放。Casual 指的是什么？什么叫 casual？ 自然的那种，随便，随和。很随意，很随意的哈 ，casual。比如说你现在穿的衣服，我想穿的 casual 一点，随意一点。比如说我穿一个运动鞋，穿一个松松的长裤，上面穿一个运动衫，这个就是很 casual， 就不是很正式的感觉 ，right？ 我现在如果去谈生意的话，可能我就穿西装套装，穿窄裙啊，就打扮的比较隆重一点，这个就是就比较 formal。Casual 相对的就是 formal 就是比较正式。我现在穿的比较随意一点啊，就穿一个夏天可能我就随便套一个外套，运动外套啊，我就可以出去了。我买菜我就 casual， 对不对？买菜 casual， 逛街可以 casual， right？ 但我到别人家里面就要看了。如果今天去一个长辈家里面，可能我就穿的比较正式一点。如果是个 party， 我就穿的比较正式一点。如果只是大家朋友在那搞烧烤，哦，那我就很 casual， right？ 所以 open and casual， we're not as open and casual when we talk about our emotions like you are。 所以 as 像什么一样，像你们那样子的表达情绪的方式
这个 emotions 指的是人的 emotion， 指的是人的情绪。这个情绪指的是什么？就是喜怒哀乐啊。高兴的时候哈就笑，不高兴的时候哦很难受，很 sad， 很伤心，或者是很悲伤，或者是哭啊什么这样子。这个就是我们的情绪的表达。We talk about, okay, when we talk about our emotions, 当我们要表达我们的情绪，我们要讲我们的情绪的时候呢，表达自己的情绪的时候， like you are, 像你们那样子做。我们不会像你们那么 open, 那么 casual, 不是那么开放啊，那么随意的。随意，这 casual 就是像有的西方的父母的话，儿子高中以后大了之后，他在家里偶尔他也可以跟爸爸喝点啤酒，一起喝点啤酒，他爸爸可能搭着他的肩膀说话，就不会那个，中国人就觉得这样子很不舒服，中国的父亲要一板一眼的，要摆得像个父亲一样，这样子对儿子、哦、有些人是这样子的。妈妈就觉得说、哦、我要把所有的利害关系都要跟我儿子讲清楚，所以很多时候妈妈表现出来就像一个说教一样。妈妈的意思是说，如果我不这样说他听不清楚啊，我不这样说他就不会注意我说的话。其实有时候刚好相反哈，所以好，这个孩子就告诉他的朋友说，我们东方人啊，我们这个亚洲人跟你们那种表达方式不一样。好，那这个拉丁裔的小孩他就猜嘛，那你的意思是 So your parents don't say what they really feel，因为你讲他不这样子 open 也不 casual 来表达他的情绪，那意思就是说他们真正的想法 really feel， 真正的感受，真正的想法 really feel they don't say， 他们不说，你是不是这个意思？ So your parents don't say what they really feel， OK？有的人也是这样，有些女孩，中国女孩也是这样，她明明很喜欢这个男孩，她不说出来、她明明想跟这个男孩子更进一步的交往，她可能不表达出来，她一定要等那个男孩子先表达，先说，先怎么样。 OK， 所以这个就是 They don't say what they really feel， 或者是 they really think， OK， 他们真正的感受，他们真正想的。对，这个孩子就斩钉截铁的回答 No， 他们不说。So they don't say I love you. They don't say I love you.、他们不这样说吗？他们不说我爱你吗？ No， 不说。中国人真的就是不说的啊，很少说这个样子。好， when you 这个孩子又继续问了 ，When you told your dad you were visiting home， 因为这两个孩子显然你看到他们的年纪都知道他们挺大的。感觉上他们应该是大学的孩子了，挺大挺大的孩子了。好，他说如果你跟你爸讲 OK You were visiting home， You were 用的是过去进行式，所以这就是说根据你的经验，你过去发生的事情里面，如果你跟你爸讲你要回家探访的时候，因为一般到这个年纪上大学以后一般都在外地求学啊，比如说我在芝加哥求学，我妈在洛杉矶，哦，现在有个长假，妈，我准备回来看看。OK， 准备回来，就是 visiting home， 这个就叫 visiting home。哦，他回来拜访你。OK， 他只是来做客的，因为他现在在外地求学。好，如果你告诉你爸你要回家来看看 ，What did he say？ 他会说什么？这个孩子就在问他。那你跟你爸之间，你们都不直截了当的说，也不表达你的情感，那他如果举例来讲，如果你现在要准备回家看看，你爸怎么说呢？ What did he say？ 好，然后呢，他爸爸那个就有一个他播放他爸爸讲话的样子，他爸就会说 Are the tickets cheap？ 中国人很在意花钱这件事情，所以第一句话就是问的，机票便宜吗？便宜你再回来，不便宜你千万不要回来啊，太贵不要回来了啊。哎呀，你再从北京要搭个飞机到深圳去看你爸爸，到广西去看你爸，你爸说哎呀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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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票太贵了，你就不要了不要了啊， OK， 省省吧。 Are the tickets cheap？ Cheap， C-H-E-A-P， cheap 就是价格便宜。 Don't come home unless， 前面用一个否定的not， 后面用一个 unless， 除非
否则你不要做，除非怎么样，否则你不要做。Okay? Don't come home, 除非 they are cheap, 除非 they 指的是 tickets, 除非这些机票都很便宜，否则你不要回来。Okay? 你要等到机票便宜再回来啊、哦、你千万别傻气傻气的傻傻的啊、哦、买了机票就蹦回来啊、哦、钱要省着花，一个钱要当五个钱花。Okay, 这都是家长的教导。Okay, 好。好，他说 ,Don't come home.Unless, 除非 they are cheap, 哈，这是爸爸的教的。But, what do you think? 因为他知道刚刚这个小孩已经告诉他，这个亚洲人的家庭爸妈都是不直接说真正心里想的，心里的感受的。那他这样子说，他提的是机票，然后叫你不要回去，他真正的意思是什么？ But what do you think he really meant?这个 meant 是他的过去式， mean 是现在式，这个是过去式。那你想他真正的 what do you think he really meant? 他真正的意思是什么？他为什么这样讲呢？他没有，这个爸爸从头到尾没有表达说，哎呀我好想你哦，太好了你要回来了，高兴不得了，我真想你。他从来没有说这些话，但他扯的是机票。机票便不便宜啊，机票要贵你就千万不要回来啊。那他真正的意思是什么呢？ Okay, 好，真正的意思。好，他说，这时候爸爸，那个镜头就在播放他爸爸真正的意思。You're not making enough money. Enough money 是足够的钱。At a job right now. Right now 是现在，现阶段。你现在呢，还没有赚足够的钱。你这个工作没赚多少钱，你才刚起步。大学刚毕业，你才赚个几千块钱。或者是你只赚个一万块钱而已，你在北京你还要租房子，你要吃饭，你要怎么，根本就不够自己花。哎呀算了算了，不要买机票了。 OK, So you better, 你最好怎么样， Save up. Save up, 一个 up 这个介词就表示把钱都存起来的意思。 Save up. If you want to have a good future, 假如你想要将来有美好的未来， Good future, 你最好把钱都省起来，一毛都不要花，一个钱当五个钱花。人家两个一个月用一条牙膏，你最好两个月三个月用一条牙膏，要知道节省。 OK, 人家什么偶尔可以出去吃大餐，你就不玩也不吃大餐，你就是把钱通通省起来，这样。好，这是他爸爸给他的教导。 SeeThat's nice. OK, 为什么这个孩子的反应，那个美国孩子的反应说 That's nice 呢？因为他看到的，他从这个句子里面，这个中国孩子说的话里面，他感受到其实你爸爸是很关心你的，因为你爸爸是为你有一个 good future. See, that's nice. 啊、哦，你爸爸讲的是为了你有一个好的未来。See, that's nice. 你爸爸说的也是有道理啊，也很好啊，不是不错吗？ Yeah, I guess.对呀、啊、对呀、啊、我想是吧，我想也是这样子。 I guess 这种就是有一个不是很直截了当很确定的这样子。他心里其实，他在美国长大的孩子，他基本上也是希望爸爸能够对他表达更热情一点的感觉， right? But I guess, 我想大概是吧，就这样子。 OK, 好。 What about when you were growing up?那么在你成长的过程里面的时候，他们会怎么样呢？哦、oh, ,OK, 他们会说 what they say,、啊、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就出现很多的画面，他们这样说其实他们是什么意思，他们那样说又是什么意思。好。好，这个中间没有字幕，所以我们待会儿再继续看。OK, 所以那个妈妈你记得吗，那个妈妈她得了一个什么奖杯，她妈妈真正的意思，她妈说哦、oh, not bad, 他妈看到那个奖杯说 not bad, 就两个字 not bad, 孩子可能得了什么东西，得了名次了，他妈说 not bad, 就只有两个字。但是 what they really meant, 他们真正的意思是说什么，其实妈妈很高兴，妈妈说 I'm proud, 我很以你为荣。 proud, I'm proud of you, proud of you 就是以你为荣。 But I cannot brag about you,什么叫 brag? B-R-A-G, 这个字很重要，我们在日常生活里常用。谁知道 brag 什么意思？有没有知道 B-R-A-G 什么意思？ brag。
自夸。Right， 夸夸就是可以夸口的。你知道很多爸爸妈妈其实是非常渴望能够夸口。你知道我儿子在美国做什么吗？人家现在在一个很大的电脑公司做事，可了不起了。我儿子起薪就是$50,000，你知道吗 ？OK， brag。OK， 你知道我女儿多厉害吗？上一次几个月前，我女儿才参加全美加州小姐的比赛。哎呦，她这个选美已经拿到第3名了，简直是不得了。你知道下半年明年以后我女儿已经被选上到白宫去当实习生，高中毕业就到白宫去当那些议员的实习生，你知道多厉害吗？啊，这是一个值得可以夸口的东西。但其实实习生是干什么？是没错，你就是进了白宫，但你就是跟在那些议员的身边当跑腿的。议员现在要吃个便当，你就给他买个便盒饭回来。议员现在去叫你去买咖啡，你去买咖啡回来。Okay. Anyway，但是个很好学习的机会就是了。 OK,brag,brag、okay, brag 就是这个意思、啊、有值得夸口的事情，值得述说的事情。 I'm proud, 妈妈真正的意思 I'm proud, 我很骄傲，以你为荣。但是 But I cannot brag about you to brag about 什么事情，就是 以你来夸口，去跟别人述说。跟谁说呢？ Mrs. Chan, 跟陈太太说，跟陈太太去夸口去炫耀。 Unless you are number one, 除非你是拿第一名。妈妈本身也是一样，非要我儿子拿第一名我才能出去跟人家夸口说，不然我就觉得不够不好意思，我就觉得不能炫耀。你看你这次只拿了第二名，是拿了第3名第4名，哎，我还不能出去夸口说。 OK, So practice harder. OK, practice harder, 你再努力啊，更努力的练习。For first place next time, 下次要拿第一名啊 please 啊，下次要拿第一名，因为只有第一名我才能出去夸口说嘛，你现在只拿了第二第三了，还不够我出去跟人家炫耀的。 OK, 好，如果呢另外一个状况，妈跟他讲说 be home, 用一个字 be 动词 be home by 10 o'clock, by 是在什么之前，10点钟之前要回家啊、不可以超过10点回家啊，这个是我们家的有门禁。 OK, 所以你这个必须，所有的小孩必须在10点钟以前回家。 Be home by 10 o'clock. What they really mean, 他们真正的意思呢，这个妈真正的意思是什么？ I know you are really going to your friend's house to study. 我知道你不是真的去你朋友家做功课，去朋友家读书啊。很多时候那小孩都说，哦，我今天要去Susan 家读书，因为我们有一个什么什么要一起研讨一起读，我们历史课有个小作业我们要一块儿做啊，什么什么的。但是妈妈会不知道吗？妈妈的智慧远在孩子之上。 I know you are not really going to your friend's house, 你不是真正去朋友家去 to study, and you're probably 你可能是怎么样呢？ Probably meeting up, 这个是跟什么人去见面去了，跟什么人去聚会去了。 OK, meeting up with a girl from the piano recital, 你可能啊就是跟那个钢琴演奏会的那个女认识的那个女生。 OK, piano recital, 谁知道什么叫 recital 的意思？ Piano 会有 recital 什么意思？有没有人知道 recital? 独奏会或者独唱会。其实这个没什么了不起的，但是对于学钢琴的人其实很重要。 OK, 我们跟了钢琴老师学钢琴以后，时不时的这个老师就要办个演奏会啊、要给他的学生制造上台的机会，有没有啊？所以这个其实挺重要的，常常都会这个演奏啊那个演奏啊，然后呢这一场下来他的学生安排6-7个都上来演奏了，然后让大家很正式的穿个小礼服，然后还有人全部都是家长买票，或者他有的也卖票啊，还有的家长自己捧场，哇，大姑妈二表姐全找来了，今天我女儿钢琴演奏啊，你们都来听啊哈，
然后还找人献花什么，这个都是家长为小孩哈，做的这个排场。OK， 还有什么东西可以 recital？ 想想看，还有什么东西可以 recital？ 什么地方我们可以做 recital？ Recital 这个字是指一小群人的这种小小的表演。OK， 表演。所以我们除了钢琴 piano， 我们可以 recital， 其他的乐器也是可以用这个 recital 的啊。比如说你拉的是什么大提琴 cello 啊，或者是 violin 啊，你的小提琴啊，或者是某种乐器。OK， recital。OK， 还有什么东西我们可以做 recital， 知道吗？演唱会。演唱会非常好。 OK， 大家学唱，现在中国大陆我知道小孩很流行跳拉丁舞，那个也可以是一个 recital。 OK， 拉丁舞的表演，现在好像很小很小的小孩就拉去跳拉丁舞了啊。 OK， 好，还有什么可以 recital？ 大部分都是艺术方面的啊。中国人喜欢的朗诵会，有没有朗诵？朗诵，来来，我的母亲中国，我的祖国，我爱我的祖国，什么这种朗诵会。 OK， 还有什么可以 recital？ 作诗啊，比如说拿诗，除了朗诵以外还有什么诗的发表，比如说 我儿子现在要发表他的新诗创作了，办一个 recital， 这个是可以的。 OK， 好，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可以 recital， 知不知道？有什么可以 recital？ 还有什么可以？舞蹈跳舞可以 recital 的，舞蹈独舞，他上来一个人跳的那种独舞，或双人舞，这种都是可以的。跳芭蕾，我女儿学芭蕾，哇，学了两年三年了，很厉害的，我女儿很会跳的。好，现在办一个 recital， 大家来捧场，这个也是可以的。好，还有什么 recital？还有什么 recital？ 服装可以吗？服装，你要怎样服装？表演呢？服装展示他的新设计哦。哦，好，我们给小孩子办一个什么中国娃娃服装发表会。OK， 好，每个父母都这样把你小孩打扮成。那现在不是有流行穿什么宋服啊？什么？就汉服啊，汉服是吧？汉朝的汉服 ，OK， 好，大家小孩都打扮的，每个小孩都打扮的穿汉服，什么，这也是一种 recital 的形式 ，OK， 好，大部分这种东西都跟艺术的方面的东西是有关系的 ，OK， 好，好，现在讲了，他说这个妈说，其实我知道你可能去溜去跟你那个钢琴演奏会认识的那个女孩啊，可能出去跟她鬼混去了，好。Piano recital， 我们这里是 piano recital， 但是我们知道有 recital 有好多种形式。So be home before I go out looking for you。所以你最好在我开始要去找你之前，你最好要回家，你自个儿乖乖的回家。这个是他妈真正的意思。Be home， OK， be home， 在家，你人一定要到家， OK。Before I go out looking for you， looking for 是到处去找你， OK。所以这个 be 这个动词是非常好用了。Be home， 一句话 ，be home by 10 o'clock， be home by 4 o'clock， 今天下午四点以前一定要回来。OK， 早上一大早就出去了，你跟你朋友去玩去哪里了 ？Be home 6 o'clock， 六点钟一定要回来，因为你要在家跟我们吃晚饭。OK， 好，然后我们再看下面，他说 what they say。OK， 如果他们说。You can do better. 比如说他考试的成绩 A minus， 他爸爸一看，只说了一句话，四个字 ：You can do better. 你能做得更好，你可以考得更好，你可以做得更好，你成绩可以更好的。OK， 其实他爸爸真正的意思是什么 ？What they really mean 是什么 ？Actually, it's amazing. 事实上，他爸爸觉得这个孩子的成绩真不错，这孩子没啥认真，还天天打那个游戏啊，打什么？哎，居然。就拿到 A 减哈，这个 A minus， 我们叫 A minus 哈。他的成绩很多时候不是像你在中国那样什么75分、86分这样子打分的，他们是 A plus、A 加，然后就 A， 然后 A 减、
A minus, OK， 然后就 B 啊也是一样加，然后 B 啊然后 B 减这样子。C 你到 C 呢简直是无可救药了，中国人的孩子一般没有人拿 C 的哈。 OK， 好， actually is amazing， 他爸爸其实心里是这样想的， amazing 这是想不到哈，想象不到的，他说你居然能够拿到什么 A minus that you even got， even 也是在这里是加重语气，你甚至能拿到 A minus， 我都觉得哇太不得了了，很棒。 Considering， 看看你想想看你花了那么多的时间， all the hours you play video games， 想想你花了那么多时间还在那里玩电动啊玩游戏啊这些东西，居然还能考个 A minus， 这个孩子真是很厉害的。 OK， 好，然后他说 But I want you to be successful， 但是我希望你能成功，每个华人的父母都是这样，希望孩子功成名就， successful and education， 教育。 OK， 我们中国人讲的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读书是唯一带你走上成功之路的这一条路， Education is only way， 是唯一的一条方法一条路。 I know how to achieve that， Achieve 这个字念 Achieve、Achieve 的意思是达到那个目标，能够达到 Achieve、okay? Achieve 的名词是 Achievement、okay? 你有什么成就达到，就一个人做到的事情，比如说 AchievementWhat's your achievement? 你有什么成就啊？哦、oh, ，我的成就很不错，我25岁就已经当上一个小公司的主管，35岁我已经做到这家公司的 CEO， 我40岁的时候我已经有跨国公司，我60岁了已经怎么样怎么样。 OK， that's your achievement， 你的成就啊。OK， 好好，下面再举一个例子。 What they say， 如果妈妈跟你说 Did you eat yet?就四个字，妈妈问的话都好短，爸爸妈妈问的话都很短。你吃过了吗？ Did you eat yet? 吃过了吗？他们真正的意思是什么？其实妈妈真正的意思是说 I love you， 我很爱你， But I don't want to say that， 但是我说不出来那个话，我不想跟你说我爱你。 So I'm making sure， making sure 就是我要确保，我要确保呢 you are well fed。这个 fed 是 feed 的过去式啊 ，F-E-E-D， 所以 be 动词加过去分词是什么意思？是被吃、被喂饱了。OK，well fed。OK，be fed 这个地方是 be fed。OK， 被喂饱了。我要确定你啊，已经被喂饱了，你吃饱了，我也确定你吃饱了。That's how my parents said I love you。这个就是我父母那一代跟我这样说，妈妈自己说哈，这是妈妈的台词，妈妈说这就是我的父母亲，他们跟我说我爱你的时候就是用这种口气的，吃饱了没啊，吃过了没有啊，啊，还想再吃一点吗？这个其实话后面的意思就是我很爱你，很关心你，我想知道需不需要吃什么呀，喝什么，他们很愿意为你去做，这就是 I love you 了，这就是中国式的 I love you to me 了， OK? And it's less awkward. Awkward, 什么叫做 awkward? 谁知道吗？ Awkward. 底下写着呢，尴尬。OK, 尴尬。OK, awkward, 这个字要怎么用？ Awkward. 什么情况会尴尬？什么事情会尴尬？你什么情况会尴尬？这不一定是尴尬，可能是只是别扭而已，就是他不习惯，你知道吗？我到一个有的时候到一个场合里面，我就不习惯这样说。哦，我是不是掉线了？没有，你在上。没掉线。可是画面不见了吗？是吗？是不是？我感觉你们看不见画面。有啊，有画面，看得见啊，好的呢，有啊，我们都有啊。 okay, 好，那就好。 Anyway, OK, 所以这个地方呢看得见吗？我自己的手机上看没有了Right, 我觉得我自己是掉线了，因为 我感觉上 okay, 好，看一下
现在想办法把它接上去。我有那个感觉，因为我觉得速度好像慢下来的时候，那个画面就会怪怪。你让我上不去，不知道为什么。OK， 我可能要重启一下。OK， 所以我们这个 awkward 哈，我可以跟你们讲 awkward。这个 awkward 有的时候呢，就是他这里翻译的时候是说这个很尴尬啊，或者是说什么，其实有的时候是很别扭，就是说中国人不习惯这样子这样说话，所以他就会觉得很别扭，他就要用一些其他的方式来表达。比如说中国人表达的方式很多时候说，天凉了怎么不多穿点衣服啊，你穿那一点你出去你就想再看医生是不是啊，我可没那个钱给你买药看医生啊。其实他这个话后面的意思是什么你知道吗？你知道他后面冻坏了，对，关心你。 他其实真正的意思是说我很爱你，我很关心你，我真的很怕你生病哦，你身体不好啊，怎么样怎么样。但他说不出来，他说那种话，他如果像我现在这个台词照我这个剧本走的话，他会觉得非常尴尬，这个就是 awkward， 他觉得别扭，因为他从小的时候他的父母也不是这样教他，所以这种对人的热情对人的关怀这种东西是必须要你得学的。如果你从小不是在那种环境下长大的时候，你真的会觉得非常 awkward， 这就是 awkward， 你会觉得很别扭，所以你只会一种表达方式，这种一种的表达方式就是非常非常间接的表达方式。你就没事要扯天气啊，什么吃饱没吃饱啊，就没事就要扯这种东西。其实他真正想讲的意思是讲说他很关心你，他其实真正的意思是他很怕你冷着了，很怕你饿着了，然后很愿意为你付出，他其实想讲的是这个，但他讲不出来。OK， 所以这个是我们中国父母的一个很大的问题，不知道该怎么办。OK， 所以很多这个是我们面临到的问题啊，就是所以这个叫 awkward， 就是很别扭的这种感觉。所以他要换另外一种方式来讲，就只能用这种方式讲，就是说他。很天气啊，扯天气啊，不然就是扯什么扯吃饱没吃饱啊，什么这种问题这样子。 OK， 好，所以我想，因为我们自己都是中国人，我们自己也都是从小父母可能都是这样子带大我们的，我们应该都有这种感受，都你们大家都应该明白我是怎么样，我们是怎么长大的哈，是怎么。我们的父母是怎么样那个，所以你能明白这个 awkward 的意思是怎么样子。 OK， 好，所以呢就是在跟孩子的交流上面的时候，这个对人的关怀对人的关爱这种说话的方式，这都是从小学到的啊，从小学到的。诶，你们又看到了我的东西吗？太美丽了，你们看见我的画面了吗？看得到，真奇怪，我都不晓得我这个电脑怎么这么奇怪。我电脑其实还没有，现在还没有上去，但你们居然都看到了，我也觉得很奇怪。OK，Anyway， 好 ，OK， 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地方，但是我的画面是分享的我。哦，原来难怪，所以我说为什么？That's the reason why。OK， 好 ，OK， 好，现在我们来看哈。这个 that's the reason， 我自己在动我的画面，但我觉得我动的跟你的不一样，所以我说哎，奇怪了。 OK， 好，所以呢就是这个地方 awkward， 就是说他真的 less awkward， 这个对他来讲 less 就是比较少，比较少的 awkward， 比较没有那么尴尬叫 less awkward。 OK， less awkward， 因为他不要讲那个我爱你讲不出来，他这样子讲呢就是啊，你吃饱了没有啊，你不要啊，你吃了吗？ Did you eat yet? OK， 你吃了没啊？这一句话其实后面他真正的含义是很多的，但是他就这样讲会比较不尴尬啊。那这个美国小孩一听，他的这个朋友听了就说，嗯 ,that's really interesting 啊，他们会觉得很好玩，
哇，你们这一家人都很像打谜语一样哈，都从来不直接说出心里的感受，心里的什么东西，这个是很有意思啊，你们这一家人。Why do you think they don't say what they feel? 这个孩子就问他，美国孩子是很擅长问 why 的哈，为什么？就说你知不知道你爸妈为什么这样做？为什么你们家人都不把心里想说的话说出来？ I love you 就 I love you 说不出来， I want you 就 I love, want you 都说不出来，为什么这样子呢？为什么不把心里真正的感受说出来呢？这个中国孩子说，他说 I don't know， 这小孩有时候也搞不懂。 Maybe they are just not really used to it。 Used to 这个地方很重要， used to 就是习惯这样子。因为我的父母是另一代人，他们从小所受的这个教育跟他们成长的文化背景跟我不一样的，所以他们不习惯于这样的表达方式。 They're just not really used to it. OK, used to. 注意 used to 要用的时候，习惯不习惯前面一定有一个 be 动词。 They are, 这个 are 这个地方就是它的 be 动词。 Are used to 就是习惯于这样这件事情。Maybe they didn't hear much when they were growing up. 也许他们没有听过这样子，听到很多这样的表达方式。他很少听到他自己的父母这样跟他说话。要换我父亲那一辈的话，根本不可能他的父母会跟他讲 I love you， 那是不可能的事情， right？ 所以他们没有听到过， they didn't hear much， 听到很多。当他们When they are growing up 是他们长大的过程之中、啊、他们成长的过程里从来没听过他们的长辈这样说。 OK, they can hear it now. 他们现在可以听到了 right? 因为现在应该你看那个画面上可能他们都在西方的世界生活，他们现在应该已经听过这样子的说法啦，是不是啊？嗯 OK, 好，然后呢我们再看下面。然后之后他妈妈就回来了，他妈说郑翔啊 come help me, come help me, 来你过来帮忙我 with the grocery, 帮忙我做这个我的这个 grocery。 grocery 是我们什么叫 grocery 你知道吗？ groceries 加 IES 是指什么东西？什么叫 groceries？ 没人知道是什么。Groceries 有没有人知道什么？前一阵子好像有讲过 grocery stores, right? 杂货店。对，超市、杂货店买生活用品的地方都叫 groceries, OK? 好，那现在这个呢 groceries 呢指的就是你从那些地方买回来生活用品，所以可能是吃的东西，也可能你妈去买一把扫把，这也是属于 grocery 店会卖的东西。你妈买个锅子回来，买个铲子回来，买个什么容器回来，买两本杂志回来，这些都可以在这些 grocery store 里面买到，超市啊什么地方买回来的。 OK 好，然后呢他就买回来了啊，他妈买回来东西，当然大人买回来这个就很累嘛， OK， 所以呢就叫他过来帮忙。 OK 好，他说叫他过来帮忙，他就过来帮忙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回来帮忙以后呢，Hey mom， 好，他就叫，注意这个 groceries， 买很多东西回来的话是加 IES， 这是可以数的哈。Hey mom， 好，然后他妈妈就说 the grocery store， 对吧？ grocery store 指的就是超市啊，小卖铺啊，或者杂货店啊，这都是属于这一类的。OK， 好。所以呢，他就讲说 the grocery stores is so busy today， 这个店很忙啊，人很多的意思。But I got everything to make your favorite dishes. Favorite dishes 就是你爱吃的那些 dishes. Dish 一个 dish 两个 dish， 一个 dish 本身是指盘子，但是你当加复数的时候是指一盘一盘的菜，所以就是指每一道菜的意思。 OK， 所以我买了所有你爱吃的这些所有的做你爱吃的东西，每一道菜要用的这些食材，指的就是那些食材。 I got everything to make your favorite dishes. OK, favorite dishes. 这个地方不是吃盘子哈，不是你最喜欢的盘子，你不要翻译成盘子，这个是指盘子里装的东西，所以是一道一道的料理，一道一道的餐点啊，好吃的东西。 Did you eat yet?、啊、他又是问他那一句 Did you eat yet? Right?
妈就是永远是问他那四个字，吃饭没啊？啊，吃过了吗？中国人太习惯这样问了，见到好朋友也是，哎，吃了没啊？啊，吃过了没啊？吃午饭了没有啊？啊，动不动就是问人家吃饱没有。I love you too, mom. 所以他就直接，他知道他妈的意思就是他妈很爱他，所以他就直接说 I love you, mom. 啊，我很爱你。好，我们再往下看 ，Susan， 你再翻页吧。然后他说，他妈也说 I love you. Oh, hi, Mrs. Wang. 这个字啊，注意 W A N G 在我们中文发音是 Wang， 王的意思，姓王。但是在英文里面，很多人他用英语的发音的规则去念这个字的时候，就会变成 Wang。OK, Mrs. Wang 啊，他的很多人姓王，在英文很多发音就变成 Wang。然后他妈就叫这个孩子 ，Oh hi Jackie。OK。是有 Jackie 这个名字，可是 Jackie 是女生的名字，叫 Jackie。我们有一个 Jackie Chan， 有没有？成龙就是 Jackie Chan， 有没有 ？Jackie Chan 那个拼字不是这样子拼呢、啊，所以这个 Jackie I E 的话是女孩子的名字。那这个儿子就抱怨了 ，His name is Jack， OK， Jack， 他的名字是 Jack， 不是 Jackie。那个 E 后面不是有一个 E 吗 ？The E is silent。意思就是那个 E 是不发音的，妈你又发错了，每次人家叫 Jack 你就给人家叫 Jackie， OK， 好，所以这个 E 是 silent。 比如说我们也有英文，我们常常读到都有这种情况，有没有？某一些字里面那个，比如说 taught T、比如说 aunt 好了， aunt A-U-N-T， 她是我的 aunt， 她是我的婶婶，她是我的姑妈、这样子，是这个 aunt 的时候，那个 u 是 silent， 那个 u 是不发音的，有没有？直接跳过去，所以是 aunt。 好，right 像什么？像 Kate 啊，是不是？我看你这个字是什么字？ Kate OK， 对，这几个字都是那个 e 是不发音 silent， 的 e is silent。 I've been telling you， 意思就是说我，这是口语上是 I have been telling you，我从初中开始完成式哈、啊，就一直告诉你完成进行式。我从初中就告诉你说 since middle school， 我从初中就告诉你说是这样子了，你还这样子啊、？OK， sorry Jack， 妈，你到现在这个都学不会这个发音啊。他就跟他妈妈抱怨一下 ，sorry Jack， OK， 所以 Jack 是他的名字，不是 Jackie， OK， 好，有没有问题？这是一个很短的纯粹口语的对话，可能因为我们是中国的血统跟背景的关系，我们读起来就会更会有一些感觉哈。好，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记不太清楚了，怎么说？就是说啊，你十点以前要回来呀、啊？你说你去同学家去学习。可能去见那个什么演奏会上的女孩去了，那个地方有一个 up， 只能把那打出来吧，我记不住了，那为什么还要加一个 up？ meet up M-E-E-T meet up。 好，为什么要加那个 up？ 有加的。对，谢谢。对，你的意思是说有加没加是有什么差别，是不是这个意思？对呀、啊、meet 就 meet 呗， up 干嘛呀？啊，你觉得不要加吗？我以为。好， you're probably meeting up with okay a girl from okay， 所以如果说I'm meeting with，我跟什么什么人见面，我是跟这个张三见面，我跟 Esther 见面， I'm meeting with Esther。 这个 meeting up 呢，就不单纯只是见面，而是他们会一起去做什么事情，所以叫 meeting up。 OK， you're probably meeting up with， I'm meeting up with， 就是说他们是有一个后面有整个的一个程序做，他们可能出去吃饭，可能不是只是单纯，你知道 meeting 就是只是见面，我坐这儿，你坐我对面，咱俩说话，这个叫 meeting。 OK， meeting up 就是说我们是有一个过程，有做一些事情，可能咱俩
跑到小树林去约会去了，咱俩又去看个电影去了，咱俩又做个什么东西，所以是 meeting up， OK， meeting up 是这个意思， OK， 这样知道吗？ Probably meeting， thank you。 比如说 Esther， 你先生问你，你明天下午要去哪里？ Oh， I'm meeting up with a lady 叫 Jane， 我要跟 Jane 出去。但是我们不是只是 meet 就好了，不是我看你你看我，咱俩看到了我们就分散回家， No， 我们是 meeting up， 因为我们的 meeting up 是有一个程序的，我们可能做一些事情，咱俩可能一起去买衣服啊，我们还顺便去吃个过桥 米线啊，然后咱俩再去去教会的一个姊妹家拜访啊，所以我们是有一个程序在的，所以叫 meeting up， OK， 这个叫 meeting up， OK， 谢谢，问题了，谢谢。然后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东西啊，现在让我苏珊让我分享一下，我来分享，好，我来分享一下这个，我们现在再来看一遍应该是非常有感觉哈，就应该很清楚了。 Dude, yes, perfect, bro, absolutely, I'll definitely bring the kettle cord, yeah.Of course, of course. Can't wait to see you. I'll talk to you later. Love you, Pops. That was your dad? Yeah. He's just confirming some plans for dinner. My whole family's in town for the holidays, so just kind of making it a big deal. That's cool. It just sounded like you were talking to a friend. My dad is my friend. He's my best friend. Isn't your dad your best friend? Yeah, Sure. I mean, we just don't really communicate it that way. I think Asian people, we're not as open and casual when we talk about our emotions like you are. So your parents don't say what they really feel? No. They don't say, I love you? No. When you told your dad you were visiting home, what did he say? Are the tickets cheap? Don't come home unless they are cheap. But what do you think he really meant?You're not making enough money at this job right now. So you better save up if you want to have a good future. See? That's nice. Yeah, I guess. What about when you were growing up? What they said. Not bad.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m proud, but I cannot brag about you to Mrs. Chen unless you're number one. So practice harder for first place next time, please. What they said.Be home by 10 o'clock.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 know you are not really going to your friend's house to study, and you are probably meeting up with a girl from the piano recital. So be home before I go out looking for you. What they said. You can do better. What they really meant. Actually, it's amazing that you even got an A minus, considering all the hours you play video games.But I want you to be successful. And education is the only way I know how to achieve that. What they said. Did you eat yet? What they really meant. I love you. But I don't want to say that. So I'm making sure you're well fed. That's how my parents said I love you to me. And it's less awkward. That's really interesting.Why do you think they don't say what they feel? I don't know. Maybe they're just not really used to it. Maybe they didn't hear much when they were growing up. They can hear it now, right? Zhen Xiang, come help me with the grocery. Hey, Ma. The grocery store is so busy today, but I got everything to make your favorite dishes. Did you eat yet? I love you too, Ma.I love you. Aww. Hi, Mrs. Wang. Oh, hi, Jackie. His name's Jake, Ma. The E's silent. I've been telling you this since middle school. Sorry, Jack. Okay, very good. 有没有什么意见？有什么反